出发之前还是先洗个车，毕竟还是要注意哈形象。哪个喊我是富人路汉密尔顿呢？山城路多，坡多弯儿多，老城区的路也窄，绝对考验车技。当然，我们还有很多老司机和飞车党。日系的本田，飞车党的代表，灵活、马力强，操控性也好，关键是价格还便宜。本人呢非常喜欢日系车，算是有 JDM 情怀的人了。在香港，三台本田的红头车啊停在一起，警察都要过来找你麻烦了。超跑适合富二代，德系车适合大领带，那日本的街车啊，嘿嘿。该玩的最爱，你看那台 EK9 吗？从造型上一看就该叼根烟开。头文字 D 里面的二宫大辉和管子行都开的那台 EK9， 还有那台 FD2 的声浪，绝对马路上的疯狗，传说中的车海的关卡，你在加州听的话还是晕了。汉密尔顿。快点下来了！刷什么？在刷什么？哎呀，在刷什么？刷什么？我在刷什么？哟，现在我们都已经来到了北冰湖，最强的本田党，好多好多的 Type R， 好记，绝对是。重庆最争气的耍本田的一家厂牌了，看的是奖杯吗？好几代西南的赛车领域啊哈，都是很给重庆争气、很有名气的，雾都赛车界的尬戏。北滨路上车很多，本田车神好路哥。今天呢，隔壁小外就采访到了好几的主理人好路路哥。哎，今天我们都来到了北滨路，你晓得我是富人路汉密尔顿噻，北滨路属马号是不是？不是不是不是，师傅今儿没来啊，我是徒弟。你是徒弟，那起码也是北滨路车神之一了。也不是不是，小点儿的，小点儿的。你他四十岁了，咋的？我是要出去，我哪晓得春节我在旁边四十岁小点儿的，反正也是对，有梦要追嘛。然后问陆哥耍本田耍了好久了？差不多有十年了。十年了。对。第一台本田啥车？EK9。EK9。对。在外头停下来还是EK9？那个是另外的。另外的。对。当时娃子喜欢那个东西，从小就喜欢吗？原来还不喜欢，结果后头啊，就是我的还有个朋友，也是我师傅，秦朗啊，开那个车，因为当时我是开那个 GTI，后头啊，我都不晓得车有那么厉害，因为那时候我喜欢EV6啊，好，结果后头有幸了接触那个车过后啊，觉得哎，结果觉得操控太好了，然后发动机那种感觉很舒服，从今我都喜欢了。一日入本田，终身入本田，终身入本田。那你开过好多台本田的车？可能七八台吧，七八台。哎，你觉得最让你觉得最屌的是哪？你还最牛逼？那肯定 EK9噻 ，EK9。哎，都是 EK9。这儿天空确实确实，这儿天空不作美，落雨了，我操！绝对的赛道级改装。我们看里面哈，看里面。有机会朋友们来感受哈那种速度的感觉的话，你们会觉得很不一样，和你平时开车和平时坐车的感觉完全不一样。那种力量和推背感呢，是普通的家用车啊，还有的普通那个小改一下外形的改装车是达不到的。哦，马上都要起了。赛车座椅，按今天的路上的话，我们都没绑那个四项安全带。原厂的，原厂赛车座。那个车有安全座，那个，但是没用。没用，因为今天没下赛道，也用不着。哦，来了。但是他很暴力的车神的技术了，等于猛踩油门。当富人路汉密尔顿坐上北滨路舒马赫的车的时候呢，哈，富人路汉密尔顿已经晓得输了。不谦虚啊，不
谦虚。那个声音都已经太暴力了，太暴力了，我还是在买。好，我现在坐的都是最专业的赛车座椅上面，还有就是赛车方向盘。如果问你问题啊，那个赛车座椅为啥子那么小那么紧呢？他把你身体夹得很紧的，都让你比赛时候因为转弯很激烈，就没多余晃动的。哦，好。然后脑壳那一件，就是因为也是把你脑壳包着去，好，然后你再加上汗湿，都很安全，主要是为了安全。哦，像那种话，我们在激烈驾驶的时候，一般都不得很脑壳去晃，不得主要要晃。快熟悉，因为赛车比赛的时候呢，哈，上路跟他们去了会儿赛道，那个一个转弯呢，确实很激烈。如果说没得那种赛车座椅的话，你人呢完全是在驾驶舱里头，那种飞。懂我说的人感觉啥？都是 BBS 的三片锻造轮毂啊，很老款的样式啊，然后是76寸的前十根后十二根，懂吗？你看哈，这是我都唱的那宝龟轮毂，都是那东西，哎，都是那种，都是那种用的，不得是淘宝上头卖那山寨货，是不是啊？正品的，不得上几百块一个的，那个一套换下来好多钱了，大哥？反正二手的大概在2万左右，二手的大概2万左右，哎。放好多双加一级了，是不是？哎嘛，我的后面楚楚，刚才做了 FDTU 啥子感觉啊？太炸了，那个声音，就是典型的炸街车，相当的屌。我在里头就脚趾门抠筋了那种。想不想坐过山车？我觉得我第一会儿坐他们车的时候，完全就像在坐过山车一样的。它的推背感呢，让你无法想象。就是，可能你也坐过 UVO 的噻，我也没坐过 UVO， 但是本田的推背感一样的很霸道，真的。那是肯定的。要 S 被冰毒最强本田暴走族 ，peace out。我们还是要倡导安全驾驶，赛道嘛，是吧？赛道，我们都是提倡。和发吊车都是排气管的响哎，嗯，所以说不是为了要引擎足膜，确实是因为它高转的时候要让它顺，排气有点顺，所以说再把很多效应鼓都取了，都特别响，所以说都没得发的，逼不得一个改成都不是跑车，改成跑车的那种声音了。